自从阳了之后，我们家里的人就是咳嗽咳不停，还有像拉姆的话，就是感觉这边有个东西一直弹不出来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有个非常好的配方，如果你家里有虫草和贝母的话，那赶紧学起来吧。大家可能觉得我有买过贝母，但不长这个样子。其实贝母和这个的话，藏语的说法是不一样的，但是汉语的是一样的。贝母的话是生长在这个就是草坪上，我手上的这个是长在石头比较多的那种泥土里面是生长的。比起贝母的话，我们这边的说法是这个对我们更好一点。然后看一下，爸爸现在在这边打磨，然后弄成这样，把它磨成碎。看一下，这些都是大家买的一些虫草，然后这些待会儿要磨成碎。看一下，现在已经打磨好了，这要打磨成这么细腻，如果比这个弄细的话，那就更好。然后现在抹虫草，买的虫草建议大家就是抹成碎，这样的话吸收更好一点。我们家里的话，一般就是全部都打磨一起，然后和我们的这个一起吃，放牛奶里呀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如果家里就是自己吃的话，大家就选那个4根1克的就行。然后我们自己家里的话，也会吃一些这些草头，放在我们的这个汤里啊，都是非常好的。现在的话，妈妈已经准备了牛奶，这个是非常不错，这个是祁连山的牦牛纯牛奶，它是80%的牦牛奶和20%的纯牛奶。然后这个是20%的一个牦牛奶，80%的纯牛奶，配料表也是很干净。所以的话，我们今天要煮这个牛奶和我们的虫草还有贝母一起泡。然后今天要把这边的所有虫草都磨成碎。现在把牛奶放到锅里了，多煮一点。今天家里的话，全部都要喝。看一下牛奶，它的颜色的话还是很奶黄的，就跟老家的牦牛奶差不多。看一下，我们现在虫草已经磨好了，然后放到这个碗里。然后呢，每次按量的话，大家就可以这么点就可以了。这样去分，然后呢，贝母也是比这个小一点。这样好了以后呢，把我们的牛奶倒进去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很好的融合。不要先倒牛奶，先倒虫草和贝母，然后放牛奶，这样。看一下，现在就弄好了。喜欢看我视频的朋友们，可以点击下方订阅小铃铛，持续关注，还有 ins 和 Facebook 也不要忘记关注哦，谢谢大家。